我所了解的是英系这些刚才点的战犯，他们其实非常担心蔡英文之后他们何去何从，因为他们在蔡英文旁边是掌权力的。哎呦，那这些人脑袋里想的还是官位，在赖清德旁边，我不敢讲是不是官位了哈，当想那个影响力，那个掌握权力职位，因为赖清德旁边已经有一群固定的班底，对，那林佳龙旁边也有固定的班底，陈建仁跟陈世忠的共同好处是没有班底，所以英系的人也不见得是蔡英文，我不知道这个细节过程，反正他们的主旨跟他的这几个谋士，那特别就希望碰陈建仁，但陈建仁其实是比较书生，所以对于像陈世忠，我一度也听说他们希望捧陈世忠，如果台北是不行还要选总统呢，所以还有这个说法，那我们姑且听之，看看怎么发展，就希望捧几个，因为陈建仁现在也觉得他要跟赖清德去直接硬碰硬他做不到，因为赖清德也是好朋友，都是有一身的背景，所以民进党在整个，先不讲国民党，民进党整个在明年三四月就要开始定总统提名了。对，那这之后的包括郑文灿，包括林佳龙都要回来啦，那这都不同的系统，包括英系该怎么办，虽然英系现在没斗争，但这好几股人马其实在明年三月都会有一个内部的大盘整，或是内部的一个较劲，所以这样的情形可能就在这次选完之后就会开始，就开始就浮上台面。腥风血雨要起来，腥风血雨，因为刚才讲过了，国民党内斗也会有，但国民党比较柔软，是枕头战，那边是见刀见骨见血的，打得会凶的。好，我们先进广告，待会再来告诉您。